上点，这样哦，再往上点，再往上，再往下一点。啊，对，3、2、1。哇，好帅哇！呀，一大早就开始早功了。哇，好好看这套，好好看这套啊，是吗？我呢？啊，不是，怎么？我说哦，我呢？他说他要夸好看我夸哇帅 ，cool， 一样好看，一样好看。其实我觉得我自己特别像木村。你知道木村拓哉有一个爱好吗？他爱好收拾家，就喜欢打扫卫生。他在暗示谁？我不知道。哎，真的，我让哥，好，我来吧，姐，我来吧，把这个叠一下吧，叠进去。哎，好来，哇，牛姐，你是不是平时爱好在家打扫卫生什么的？牛姐不爱好，牛姐被逼无奈。啊，如果没什么事的话，我先睡一觉。你们有人要吃水煮蛋吗？我要吃啊，你要？好，我想吃煎蛋。这样，你煮我来煎一个呗，让我表现一次，让我表现一个。啊，行。那你能给我煎一个单面的吗？溏心蛋，对，没问题呀。这煎鸡蛋是我特别会的一个技能，觉得好吃，不知道好不好看。你先让我吃啥，兄弟？兄弟 ，Everybody look me。好香啊！是什么的香味儿？拿盘上菜。好香啊！这是什么室友啊？哈哈，何大厨 ，chef 何。这个是什么都没放的吗？还是放了点？放了点我的爱心。不是，你得吃一口，有点咸了啊，有点咸了。你尝这块，来一口凉的。这么凉啊？可以。越投缘的两个人，口味也越一致。好吃不？超香。你们今天要打算干嘛吗？因为我昨天看那个博士哥哥太忙正事，我觉得我要真正儿八经找一下工作。虽然我最近，我今天打算收拾屋子，装装电脑，准备开始学习了，因为电脑里有天教英文吧，开始，从头再来 Start over， ，start over， start over， 再教我一个 abandon。abandon 动词，抛弃、放弃。有人敲门。Oh my god！ 来了。哎呦 ，Hello， 大家好。你好，你好，你好。你是？我是来看房子的。生命里总会有不期而遇的访客。今天将会有几位求租者突然登门，有的求租者自带验房装备、红外测温仪，哇，也自带笑点、小贤、小庄、贤和庄。哦，真可以。有的求租者在意隔音，喂，也在意有没有 CP。是有情侣吗？没有。哎，你以为谁和谁是情侣？谁？啊？还有的求租者关心窗户，没有窗户，你打开这个窗户，那边的风就来了。所以这个房间我给它起的名叫“等风来”。但更关心的是房租。我们的预算其实是1500，这个真不可以。有间租客们是如何挑选自己未来的生活搭子，真实作答这进入社会的重要议题呢？总而言之，后面的故事将从今天的第4位求租者开始。玩具们请见有间俱乐部。下一个再来的
我们得认认真真带人看房。明白我。们要把家里简单10多。哎，对对对，来看房，感觉家里乱七八糟。啊，对啊好好好，这这些应该都不用了。都不用了。那拿它装垃圾吧。哎，假如下次再来，你也真的要看看你喜不喜欢这个室友。万一作息时间真不合适，你也可以直接跟我们说。当然，小庄，要不我去那个屋睡吧，因为我感觉我平时睡的也早一点。对，你跟他一起午睡也行。嗯，可以。好。来了。您好，您是来合租？ Hello， 你们好，我是来看房的。胖胖，一个急需补觉的大厂打工求租者。Hello， 欢迎。进吧，进吧。又有人来了？可以帮我介绍一下房间吗？哦，可以。等等，这个是这是我的保安室。哇，这好酷的床。哎，你好。 Hello， 可以进。好的，谢谢。进，没事，进。哦，方便吗？你们人好多啊。他房子大嘛，4个屋。其实有5个在住。哦。如果我住进来，你们都是我的室友吗？对。哦，这个还没住人。对，对，这一个人都没有住，这个床还没有拼。这里面柜子很多，可以放很多东西。对。然后这块有一个床。咱们这边房租贵吗？我们是整租的，然后整租是18000。对。啊，不是16000。 16000。啊。那这个屋子也是空一个床位是吧？对，这是空一个床位。对。谁在住这个？目前我在住。你就一个人？啊，对。我能。你想干嘛干嘛？我能试睡吗？可以。行，我刚擦过，我这个但是你们有人能接受有打呼噜的人吗？我能接受。我大厂员工，我其实昨天晚上加班很晚，现在有点困了，我在这睡一会儿。如果你们听到了觉得不行，你们跟我说。好，没事。哦，那我睡一下试试。那我们可以就把门关上也好。哦，谢谢。嗯，那我睡一下试试。可以，可以休息一下。我们要带你们画的包出去。那你必须得把我的这个友背上啊。有。好。哎，带我的。带我的。我的这个友。哎，你们多拿2个吧。哎，你都拿着吧，一人一边背一个。考虑一下。这么好的画，一人一边背一个，对啊，我们出去会不会太瞩目了？那咋了？那咋？明天轮到他，行吗？啊！明天轮到他。好吧。不会做事儿啊。走了。我请问，你觉得这个和你那个哪个好看？这个是你画的吗？对啊，你永远都是第一。哎，那租客还在睡吗？好像还在。要不叫一下他？有间公寓。你敲门吗？你好。哎，你好。哎，你好。我想问一下，是这里招租吗？我看是。对，请进。Hello， 雷好。哎，都是男孩子吗？啊，不，女孩子出去买逛超市了。逛超市买东西去了。啊，好。我想先看一下卧室。哎，快看来吧，先看。
这间还没有人住是吗？对，暂时还没有。那边就是女孩子的房间，对对，这是啊，已经两位女孩已经对对已住了。经住了。对对，这边是这2位的房间。浅看一下，浅看一下。我们这里还有个租客正在嗜睡。嗜睡。对，我们可以稍微的悄悄的。哎，正好。你好，这是我们新朋友，这边阳台可以直接通个客厅。哎，你好，怎么样？主要我太胖了，没事。然后可能床对我来说有点小，然后再加上我睡觉的时候，因为我睡姿会很奇怪，我头会枕在软软的垫上，然后这个太硬，我可能只能不好意思了。没关系，不会。那我走了。好，拜拜。考虑好跟我们说啊。好的，拜拜。他走了，他说什么？他感觉慌。他很好，他要回去再考虑一下。真的吗？对，确实是这么说的，没错。对，我们也考虑一下。对，所以下午有好多人来看了。真的吗？我是第几个？你是第好多个都排不上号了。对。那来坐，来细聊。来坐呗。啊，好。所以给。哦，谢谢。你所以你平时你会健身吗？所以偶尔见过几次。一会儿是吗？哦，那我们这边还有一位健身达人。健身达人，真的吗？如果你入住的话，有需求的话，我不是健身达人，我可以拜师。不是，你现在是健身达人，不是，我理论到位，身体并不到位。所以你的 MBTI 是？我是 ENFP。我才觉得是 INFP。我刚刚都说完了。哦，你说完了，对不起，我再接一下。你是不是有点慢半拍？啊，对，经常是这样子。是，我觉得我太明显了，是吧？还好了，不是那么的明显。我也是 INFP。你是 INFP， 你是 INFP， 不是，人家是 E， 你是 E。对不起，我不只是慢半拍了。你落入艺人的地狱了。都是相亲相爱一家人。您叫什么？我叫对，我们还没有自我介绍，不好意思。你们认识这个吗？保卫萝卜，红果果，这不是那个摩尔庄园里的那个是吗？对吧？那个他叫什么？他叫诺他叫拉姆。超级拉姆。我的名字后2个字是拉姆，然后前2个字是格桑。格桑拉姆。对。这个是个好像是少数民族的。对，云南。我提示一下，藏族。猜出来了是吗？你为什么每次？因为我就知道。好聪明啊！你在哪个学校？在上海。你在上海啊？我说出来，可能你们就又会觉得啊，这个学校还有这个专业啊？是的。复旦。在他旁边。统计。在他旁边。华师。不是。我在华师。啊，你在华师？Sorry。上体。真的吗？也是学的解说，体育解说和电竞解说。所以你更擅长电竞还是体育？我是想学体育解说的，但是我被分到了电竞解说班。但我不打游戏。游戏解播不会更比那个同声传译更简单啊？是的，因为真的，因为像游戏解说的话，你首先就是你的反应能力得很快，然后你能就是立马表达出这个选手他就是为什么要打这一步，他为什么要这样操作，还要对这个游戏非常的了解。不好意思，我真太难受，我先进去。好，没事，那你先休息吧。好。
所以你就很好。那你有没有考虑过，就是我们这个房子的金钱问题？我刚发呆那一会儿就在想这个问题。如果我们招满8个人，就是2000块钱1个月。2000呢？所以你真的非常喜欢这个房子？我觉得这对于一个大4学生来说，简直就是梦中情房。真的吗？你不会觉得它有点贵了吗？贵肯定是贵啊，但是你如果是居住的话，这个环境确实真的。我们后面，哎呀，我都把自己算进来了。你没事，你就当心一下，你说吧。我们可以后面把房子布置一下，可以没问题。就是你就算想再加个马桶都行。倒应该也不用。内行的观众想必早就在片头里就见过这位新租客了，但是没关系，既然入住，请看 VCR。So when my girls to the party, we ain't come to bother nobody. We just gonna have a good time, moving our body. See me get it done on the floor. I walked into the show, I just learned a new dance. Let's see how. 格桑拉姆，也比较英俊的女孩儿。我可以去拿我的行李。我跟他们说，让他们快点回来。嗨。回来了，哎，帮个忙，暂停。哇，你带了好多玩偶。来了，是的，没了，拿吧，谢谢，好。哇，哎，这不是派大星吗？对啊，派大星。他很喜欢派大星。啊，你喜欢派大星？那个是我画的，过来看。哪个？哇，这是你画的吗？对。我的天啊，你拿什么画的颜料？所以你们刚刚怎么说？你在这儿偷玩？哎，走！拉姆，哎，会不会足球解说？完了！怎么样？可有激情了！踩死你 ！C 罗！嗨，朋友们！嗨，朋友们！哎，你们回来了！新的室友啊！我要饿死了！啊，对，新室友。你们走了之后，我们招租了一个美女。Hello， 你好，小明。你猜她叫什么？摩尔庄园谁没玩过啊？他玩过，那你知道他叫啥吗？摩尔拉姆。对啊，好可爱呀，好可爱！你知道他的名字是4个字，叫超级拉姆。啊！尴尬的不能再尴尬了。那他有问题，因为他今天是刚到南京，所以他没有床。那你跟我们挤挤呗。真的吗？对啊，那我们挤挤吧，这很简单啊。对啊，哎，我们是不是可以把床拼一起啊？可以，我们待会儿去看看，可以拼吗？哎，可以拼。你看，其实有比你更 E 的人，只是给你个惊喜，没想告诉你而已。我们进来了。来吧，坐吧。那我做这个吧。哎，那咱换凳子吧。没事，你第一天来。哎，你做这个吧。别这样。谢谢。没有，这边说实话离得远一点。也是。那我坐离着远的吧。我减肥正好离着菜远点。那你们挑选。坐吧，你就坐这边吧。坐吧。我先，哎，我能开动吗？算了是什么意思？开不开啊？哎，那不然你先倒一筷子吧，不然看不好意思。这我就浅夹一个。谢谢。行了，好了，可以动筷子了，可以了。这个太棒了。来南京干嘛来？我现在大4嘛，我也即将面临着这个毕业和就业的问题嘛。咱们这块不用交押金啊，我觉得这对于一个大4的学生来说诱惑力太大了。而且我也想从学业到工作中的这个过程当中去找到属于一条我自己的道路。哦，对，确实。这虾可以就放这边吧？可是这个就是虾一下它会起那个沫子，你知道为啥吗？对，为啥？我也不知道，我问你们呀。
我沉默了，我也沉默了。啊，咋了？到底咋了？我说你知道为什么虾可以放在这边吗？为什么？我也想知道。很好笑。更尬，本来尬就可以了，这尬2次。不是他非要问。没关系，你知道吗？他们好像说一件不好笑的事情重复做很多遍，这件事就会变得好笑。是吗？哎，那比如这个呢？你把这个，这有一杯水，这有一杯水，这有一杯水，只有一杯水，这有一杯水。你也来。哎，是的，是的，是这么回事。神经病，但我没说。他笑的不是有一杯水，是笑我知道你们。好吧。哦，我们吃。太冷了。我说这顿饭，我觉得是咱们这几顿饭里面最尴尬的一顿。为什么？是因为你也不知道为什么把虾放到这里是吗？哎，吃饱了吗，新朋友？不是，新朋友没吃饱也被你这样逼的说吃饱了。他说什么意思？我们要实话实说，要没吃饱，咱们再吃一会儿。请问一下，我叫什么名字？超级拉姆，超级拉姆，小拉姆，格萨拉，桑格桑花。那歌怎么唱来着？山上的格桑花，爱的好美丽。对，哦，想要摘一朵，亲手送给你。欢迎欢迎，谢谢你们收留我。人与人之间存在一些难以言喻的磁场，相逢是缘，为我们的友谊干杯！我们玩国王游戏怎么样？哎，新朋友聚会当然要玩破冰游戏。弗洛伊德的冰山理论认为，人的自我就像是一座冰山，大部分隐藏在表面之下，只有一小部分显露在外。而破冰游戏应运而生，意在打破新伙伴之间的社交壁垒，促进相互了解和信任。可以。来啊，抽啊！对，哦，我是啊，这就是我的，没有，绝对没有，这是我留的牌啊！你是国王啊，这太好玩了。我想想啊，我觉得2和6，干嘛呢？你帮我想一个。2和6， 2和6，鞠个躬啊，这样子，2和6，注视15秒，对视15，是不是有点太少了？可以啊，15秒还少，30秒，30秒。我记住。2和6是谁？2是谁啊？6是谁啊？我是2。你觉得？我没有看见。你觉得？我真没有。谁是6是谁啊？哎，6呢？6是不是？6呢？6是不是这样？你自己啊？国王是吗？张自己。来吧，凑近一点，凑近一点。